我妈说，你们年轻人呢，怎么现在动不动就生病？年前刚全家感冒完，这才1个多月，怎么又全家都咳嗽了？我说妈，你不知道现在幼儿园就是个病毒窝吗？隔三差五传回家一些莫名其妙的病毒。这回我们全家都中的是咳嗽菌。我妈说，咳嗽的话吃雪梨是没有错的，但是你不能生吃，要煮一下。这煮的方法也是有学问的。最好的方法呢是先把雪梨用盐搓一下，洗干净，再开个盖子，把里面的核挖掉，里面再放一点冰糖，放一包川贝粉，再把盖子用牙签固定好，放锅里蒸。吃的时候呢，要连皮带肉一起吃才有效果。如果家里有人受不了这味道，或者不愿意吃皮的，那就单独把皮削下来，再拿根白萝卜，也是先用盐洗干净，再把萝卜皮削下来，和雪梨皮一起煮水喝，这样也有效果。雪梨肉呢可以切小块，找个好看的壶，烧上水果茶，这样小朋友就更愿意喝。而且你们现在流行的围炉煮茶，也可以放点小橘子烤烤，要烤的外面的皮都焦黑焦黑的，这个时候吃里面的肉，那也是能治咳嗽的。但是最后要提醒大家啊，食疗是食疗，严重的话还是要去医院看的。我说妈，你现在也有互联网思维了呀，也知道撇清责任了呀。